维修孔我看过豪宅的都做得很小啊，这边要做得那么大。中央空调维修孔做得很小，做更换率都还可以去做正常的施作。10年后甚至20年后，万一需要维修或是要整个换新的话，木工师傅来把这个原本天花板拆掉，做比较大的维修孔，这样才能去做顺利的换机。既然都知道有这个问题了，一开始设计的时候就把维修孔把它放大，未来说你要去做更换滤芯，或者说要换机，这样的话我们就不会再动到木工了。